最近很多同学在找一款酥脆型的曲奇，那么推荐这款红茶维也纳。做法呢也不复杂，材料也是简单化，还可以去掉红茶的部分，它就是原味维也纳曲奇。有做几个大家比较容易忽视的问题点对比，放在视频最后。坚持做对比教程好像也有几年了，不容易啊，材料砸进去不少，每次打开冰箱和收纳柜都怕材料不够，但凡奶油少一瓶都想着要去囤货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心态。提前软化好的黄油100克，糖粉40克，大致拌一下，主要是为了防止开启打蛋器飞粉。做曲奇的重点就是黄油一定要软化到位，室温在26度左右真的超级适合做曲奇。室温太低的情况下也不是没有办法，我们可以给黄油包上保鲜膜，微波炉5秒5秒这样去软化它，整个过程一定要防止它出油。家里有发酵箱的同学，发酵箱开到26度左右也是可以给黄油软化到位的。这款曲奇酥脆的秘诀就是它不用蛋黄，只用蛋清，蛋清的用量18克，使用常温的，这个分量来说我是一次性加入搅打，刚开始会有一点越打越渣的情况，打到后面就顺滑了。当然啊，不着急的同学还是分两次加入蛋清会比较稳妥。盆边打发不到位的黄油我们也是需要刮下来一起搅打的，确保每一个位置的黄油都打发到位。打发到什么状态呢？很多人说红松发白，但是有些黄油你打发后它也是一个偏黄的颜色，打发至羽毛状是比较稳妥的。过筛低筋面粉110克，红茶粉3克，红茶粉会有一些大颗粒，它是会影响我们曲奇的口感，所以过筛是必须的。加入粉类后快速的切拌均匀，拌至没有干粉的状态就可以停止，不需要过度翻拌，我们需要保持曲奇内部的空气感。裱花袋用的是之前做真理曲奇的8齿花嘴，其实把齿痕压得更扁一点是最好的。像我们这里今天室温有点低，到准备裱花的这一步面糊已经变得有点硬了，这个状态下的面糊我们就不要强行去挤花了，就算你把裱花袋挤破都没有用。解决方法，发酵箱或者是保温袋，没有发酵箱的我们之前还有个同学想了个好方法，用蒸锅烧点温水效果也不错。像我今天是做对比视频，做好一份之后就直接给他们揣怀里了，软化效果也不错。挤花的重点不能挤得太厚，面糊堆叠在一起并不好，等下我们就能看到对比了。收尾可以再稍微长一点点，像我这个有点短了。烤箱用的是长地猫小一 Pro， 参考温度上下火160度烘烤22分钟，确保曲奇的边缘呈现金黄色了，这个就是最酥脆的状态了。这里的两盘，一盘花型我挤了两种厚度，大小肯定也是不一样的。之前店里用这款维也纳曲奇作为曲奇礼盒里的一款，口感也是非常出彩的，又酥又脆，有淡淡的茶香，红茶也是过筛过的，不需要担心吃了大颗粒的问题。对比来了，最大最厚的它中心位置是没有烤熟，还是有一点软的状态，中号的中心位置也是有点没烤熟，但是没有那么夸张，薄一点的在这个烘烤温度时间下做到了又酥又脆。所以我们在挤维也纳曲奇的问题上一定要注意面糊的薄厚程度。点击我的头像，主页有很多实用的烘焙教程等待你打卡哦。